上，不如随便去瞎溜达。总是管不住嘴巴，像只老怪的小龙虾。来杯啤酒压压惊，爱情零食变了卦。居然躺着也中枪，是我命中不桃花。世界是那么大呀，我一直在找他呀，可惜没有高明天。有点想法就把我罗儿送到人间，变成一道美食。清水的、盐水冰镇的、有公的、有母的、变态变性整容的，总价是6888。我们现在是香港厨界的三大天王。像只老怪的小龙虾，来杯啤酒压压惊，爱情零食变了卦，居然把它烫点，只为说明不，实在是太好吃了。酸猪排配甜猪排，那里还有点苦涩，苦辣，好像恋爱的感觉一样，中间还有一点点羞涩，这是个颜慧慧呀，泡菜的味道。吃龙虾的规矩就是没有规矩，怎么舒服怎么来，先脱鞋闻一闻，吸一吸，舔一舔，再剥壳，伸出舌头，舔舔嘴唇，伸出手指，回味无穷，一定要吃得满脸都是，很辣，很爽，很回味。